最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手术做多了太疲劳了，感觉这个打鼾的现象增加了。然后同事呢就建议我去做一个呼吸监测啊，怀疑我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啊，所以打鼾呢不要轻视啊，有可能是一个病。它的危害是什么呢？就是你明明啊也睡了8个小时，但是早晨起来呢就感觉头晕头胀啊，记忆力下降啊，因为你睡觉的时候呢它呼吸暂停了啊，它导致脑部缺氧，所以呢。我在同事的建议下，我就做了一个睡眠监测啊，拿了2个鼻导管，然后手上夹了一个血氧仪。做完了以后呢，这个同事急急忙忙的要来找我，我预感不妙啊，我就看看我结果怎么样。哎呀，心情特别的沉重。哎，你好，庞先生你好，我顺便拍个抖音科普一下啊。可以，荣幸。这是我的同事黄教授，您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我是那个滨江院区心康中心睡眠监测室的黄静。大家好。怎么样？严重吗？我这天晚上睡得还好吗？反正睡着了。这个就跟病人去看病一样的，就是医生打开电脑看检查结果的时候，我的内心也是非常忐忑的，生怕有什么不好的消息。12点11分，然后这里开始有。这就是打鼾。对，呼噜声出来了，还是比较重啊。这个你看，这红颜色的就是打鼾。对，是。这里有一个低通气。哦。左上角是10.9S，S 是秒的意思，有10秒有个低通气。这是10秒钟没怎么呼气了，相当于。气道会狭窄，这是咱们睡觉的一个解剖图啊。睡觉是横着，鼻腔和我们口腔会进气啊。那么在我们气道这个地方啊，它是会有一个正常的一个流通啊。当我们有低通气的发生的时候呢，这里就会出现一些狭窄。什么原因造成的呢？如果是肥胖，那就肥胖的。我这应该是肥胖吧？你看我这脖子，我觉得我就是肥胖。还有一些的话呢，就是我们因为肌张力丧失然后它也会导致一些就是狭窄的产生啊。就是这10秒钟，相当于人就憋住了，空气会比较少。30%到50%左右。所以说血氧饱和，我们从94，它会降到89。血氧只有89，对，89，最低的到了87了。之后我们通气足了之后，它又会回升，回升到96啊。好，我们继续往下啊。这时候睡得还比较沉啊。大家看我的打鼾。对，声音应该是红色的就是打鼾，有点震耳欲聋的，应该会。还好现在不用睡宿舍。凌晨1点21分左右啊。这时候除了我们一个低通气的出现，就有一个暂停，21秒的一个暂停。21秒没呼吸啊？21秒的暂停。那暂停的时候是我们是没有呼吸的。你会停止呼吸。对，那我们气流就不能正常的一个通过我们的一个气道了啊。我有时候感觉睡觉自己打鼾把自己打醒了，是不是就因为憋气憋的？对，会有的。然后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氧下降的时候，我们的心率它会在短时间之内也会上的。只要有冠心病的病人呢，这个就很危险了。对，是的。空气好的时候，我们的氧还是比较撑得牢的啊。我们心率也是比较稳。这里就有点频繁啊，1点40分左右。我们提通气的一个频率会高起来。那我们的氧就像有点小过山车似的，由上往下啊。86、89，这实际上是一种缺氧状态了。是的，这是蛮长的一个时间，有30秒出现。哇，还有40秒，41秒，这都完全没呼吸了。对，是的。这就危险系数就大大增加了。这好可怕呀！自己会不会自己憋死了？这我们60秒以上会有猝死的风险。我已经40秒了。我天哪，这个每天睡觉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这一监测这不得了了。所以有时候早上起来就是睡了觉也觉得没精神，是不是跟这个有关系啊？会有。这还只是其中的一种，我们的内分泌这些它都会失调。对。然后血压、血糖，它都会长期用完都会不正常。对，所以我血压我是很规范的在吃药，但是有时候就控制的不好。对，因为经过一个晚上我们这么大的这些暂停和低通气的一个发生，导致我们第2天其实有些人他会还是起来头昏昏沉沉的。对，血压也不一定好控制啊。尤其是有一些开车的人，他会注意力不集中，犯困嗜睡。是。对。结果这不看了，已经知道情况很严峻了。我们首要的治疗方案就是接受无创正压通气治疗。
带呼吸机。对，就是夜间的一个呼吸机啊。我是睡这儿呢，还是睡家里？家里治疗就行了，在睡觉的时候，无形当中就把你治疗好了。哦，对。但是就是说这段时间用呼吸机，那呼吸机一撤，会不会又恢复成这个样呢？所以说它是需要有一段时间，每个人不一样啊，它的肌张力恢复也是不一样的。那么在1年左右到2年，那么有一个稳定的一个病情可以控制它。那么之后如果说我们的指标一直可以控制在正常的范围之内呢，那一段时间其实我们可以减少治疗的天数，甚至有一些患者我们可以暂时的脱机。这个呼吸机我知道它肯定能解决这个呼吸暂停，对，但是它有没有什么从根本上对这个气道狭窄的这个也可以的，可以缓解，甚至我们提升我们的一个肌张力，然后呢也可以消除一些水肿。因为在夜间尤其是打呼噜比较严重的人，他夜间喜欢张口呼吸，对，张口呼吸，那我们空气中除了有灰尘，对，除了有灰尘，还有一些不好的一些细菌会反复的冲击我们的一个气道，那这样的话，我们的气道就会受损，也会有水肿。在我们增压通气治疗前提下，我们就没有张口呼吸这个情况了，我们只往鼻腔里面通气进去。所以说呢，一段时间治疗下来呢，我们水肿也会消，肌张力也会恢复。这样的话，气道狭窄也会好转。会。是这个原理。对，是的。所以说，为什么设备可以持续的使用嘛？那我就要去买一个。对，所以医院能买吗？可以配。那就配一个吧。然后我们有随访病历，每一次你的病情控制到什么程度了都是无创正压通气治疗记录下来。那么我们医生呢都会及时的告诉你，就是你现在的病情是控制到什么范围之内，接下来就是下一次的一个治疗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都会跟你说，直到你暂时好了，暂时脱机，我们也会告诉你。好的，对，好的。需不需要吃药啊什么的？吃药的话，现在全国或者全球也没有特别好的这个。减肥有没有帮助呢？我总感觉减肥的话，它会有10%的，只有10%的作用。对，肥胖只会有一种原因，但是肌张力如果说已经是下来了，那它很难在短时间之内你要去恢复，它是会比较困难的。还有就是你即使减肥了，但是它张口呼吸的这个坏习惯没有改掉，然后就是积极治疗。好，对。那从什么时候开始？今天晚上就。对，今天晚上开始治疗。他这个心情很沉重，已经不会步入了中老年，开始带呼吸机睡觉了。那这个是不是所有打鼾的人都应该做一下？因为你不监测，我都觉得还好，一监测才知道这么严重。是的。打呼噜呢，就是有2种，一种是单纯性的，还有一种就是疾病性的。那肯定比例上来说，肯定是疾病性要高于这种正常的我是疾病性的，对，这还好，我的冠脉还好。我要是合并冠心病，这个时候可能都已经走了。那你平时生活习惯或者睡眠还可以啊。如果说饮食上乱吃，管不住嘴，万不歪嘴的话，那其实我已经很注意了，吃很注意了，因为浙江饮食本身就比较清淡，还蛮好的。对这个东西发现了就可以及早解决，就怕就是不重视。对，是的。如果你本身就合并冠心病，像这种血氧70几的，很可能就直接心跳呼吸骤停，人就走掉了。是的。这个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猝死，所以才哥现在比较惜命，你知道吧？冠脉 CTA 2年一定要做一次的，然后发现打鼾马上要来诊断治疗，及早处理可能后面就没事了，不注意很有可能出事。呼吸机给我吧，哪个贵就用哪个，进口的。好，一分钱一分货，买贵的就对了。人吃五谷杂粮一定会生病的。但是生病不可怕现在的医疗条件特别的发达，我们只要早预防、早发现、早治疗大部分的这个情况呢都可以得到很好的处理。才哥呢自从做抖音科普以来已经以身作则自我示范，给大家展示了怎么样去做这个年度的详细的体检肾结石怎么样去做这个碎石，全程的直播了我的这个切除胆囊。今天呢也给大家演示了我被确诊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听我们同事的建议，决定进行半年到1年的完整的这个呼吸机的治疗。后续我给大家呢定期的更新我治疗的进展。所以呢打鼾大家千万不要麻痹大意这有可能是一个病建议有跟我类似情况的朋友好好的去做一个睡眠呼吸监测，该治疗就一定要治疗。